甘比晒出第三胎的女儿，刘銮雄老来的女，很是宠爱。昨天晚上，香港的女首富晒出了她的三胎女儿的照片。她的女儿现在1岁半了，从照片里面看着孩子在专心地玩着她的小玩具，看着还是特别的可爱的。之前满月的时候，甘比还发过孩子的照片的，不过发出来了以后很快就把删了。前段时间有人拍到他们一家聚餐的照片，照片里面孩子穿的是一个小公主裙，甘比抱着她。刘銮雄66岁的时候，甘比怀上了 Josie， 肯定是特别的宠自己的这个女儿。这个孩子是刘銮雄身体开始出现问题以后怀的孩子，小的时候孩子是一直在医院里的。甘比剖腹产出了院以后，刘銮雄还和甘比一起经常去医院看女儿。